力释出，结果问题还是依然发生了，保价制度依然有，但是在于休耕补助这件事情上选择了退守之后，而导致稻米生产过量，价格制定。所以刚刚没有说的那些事情，那他们所说的公粮稻谷保价真的没有办法做没有办法做像如我方有休耕补助这样的情况一样好。这是完全能够论证成功的。再继续往下去讨论，他们说到转做跟我们现在这个保有的这个给付冲突的部分好了。刚没有唯一说的可能会冲突的部分是什么？就是在把租金垫高这件事情上，就是有人因为他这个有这个补助，所以选择不出租。但我们前面去解释过了，我们在2010-2012年改制之后，从每年9万变成4万5之后，他一年能够收到的地租会比起零补助更高。而且他甚至也不需要这个为了零休耕补助去选择翻耕的时候，对他而言，其实把土地租出去是更轻松的。他其实是有释出土地的意愿的，但为什么他现在不做？就回归到我们继续讲，为什么现在还有10万公顷的地是休耕的状态？就是因为有所谓的他可能是完全无法耕作，亦或是耕作困难的状况。首先看完全无法耕作的部分，刚刚没有说到这个地方，我们矛盾啊，这个耕作都困难了，那你为什么还要求他一起要耕作呢？不对，如果是完全就是适用第3条的耕作困难地区起付。在他2期都可以不用耕作，他都可以领掉补助，因为这是特殊状况，他的田完全无法因为不可抗力因素而完全无法耕作，这件事情没有矛盾。再来第2件事情，他们说到那这对于那些可能不太好的地，那我们为什么不给他2期的补助呢？因为对于这种补贴性的，比如说像失业救济基金，他们说的那个本来就不可能给你到一个能够让你过好生活的补助，这件事情不合理。像是这样子的补助，通常是能够让你能够维持生计。但是不能让你过得好的生活，所以我们才会从每年9万降到4.5万，也没有逻辑矛盾的问题。照对方没有所说的好的，他们去讲到说，那我们说这些地这个耕作没有效率啊，那如果把这个补助拿掉之后，他们不也一样不会去种植稻米吗？为什么会有米价比充足的问题呢？他们还是会去种植稻米，因为你被迫他们连休耕补助都不能拿的时候，我知道在这个很烂的地上种植稻米，这个时候影响到稻米的价格。我被急需要去生产这个稻米，我才能维持生计啊。但是这样的情况就会发生到米价的波动，以及他们生活过得更加不好，所以他还是会去种稻。但是他是因为你把这个补助拿掉之后，他被迫去种稻，所以这个弊害依然会产生。所以这样变成最后那个税补助不成立。我们要说到的一件事情是什么？这件事情我们在于农业政策上必须要有政策的弹性，因为只要活化政策跟休耕给付这2件事情不会互相冲突的时候，这2件事情都是政府想做的。我们同时想要保护那些因为地不好，或者是他需要等待媒合时间，零碎地需要等待媒合时间。我们这边资料讲到，近代我们前面就举证过的资料是农地因世代继承的问题越来越零碎，所以同样的地会有非常多人使用，它媒合需要时间，在这段时间内，他必须要靠这个补助才能维持生计。这就是我方比他们在这件事情上能够做得更好的，以及平抑米价的部分上，都是政府必须要保有这个手段，才能在同时2边都能达成上拥有政策弹性。再往下来看，为什么对方没有可能说，这个他们只要有领失业救济金就好？但是这件事情上，我们需要对农民再更进一步给他们更多补助。有一部分是我们从过去对他亏欠，我们过去就是因为在加入 WTO 的时候，我们就是牺牲了那些稻农，牺牲了他们如果没有加入 WTO， 其实在现况的状况底下，他能够过得更好的生活，他不用领补助。谢谢。这方面变两台继续。那就没有跟确认一件事情，好，今天政府突然发钱给在座每一个人，让每个人过更好的生活，是不是个利益？不见得，应该不是。所以发钱本身不是利益，那个发钱要有正当性才是利益，对不对？对，当然。确认第2件事情，非常合理。同样一笔钱，我如果可以把它做更好的运用，是利益。当然是。好，那我们今天在这2个基础上来做比较。你刚刚你刚刚损益比收的已经收了，就是已经收了。今天我们就是剩下正方的那个利益的存在，是叫做我们可以使农业转型。然后你说我方在更改制度会产生的变化叫做粮价会波动，跟你方会有一群人没办法被你方补助到，很可怜。其实，在转型那个部分，我方认为双方其实是一样的，因为能够转型或者转做的部分，在利益的考量底下，因为照你刚刚那样所说的，他赚更多钱，我先从正当性选择性这么做。好，我先从正当性开始讨论起。先你告诉我，第一个问题叫做粮价会波动。是，对吗？你告诉我现在公粮，如果我现在设定上限，我超过30万吨之后，我就不补贴，我就不保价收购的时候，它会不会回归市场？有没有？你知道这件事情会是这样子做的结果是什么吗？因为你没有把所有的稻都收来，结果导致剩下余粮产生在市场之上，它的价格会更低。它是短，便宜米价的状况，短时效果会更差。它是短时。然后我问你哦，今天
保家收购那个休耕补助做了十几年，为什么稻米还是供过于求？为什么他做了十几年了，他稻米因为农民他们只会种稻，他们不得不种稻。所以今天你减产的效果到底做到多好？好到现在这样做了十几年还是供过于求？至少比林方好。至少比林方好。我们多了一个休耕补助这件事情，没有，一定比林方好。我愿意承认，30万吨之后的确会短时间内会会有一批米在市场上流动，但是它会很快回归市场机制。大家就是如果按你这种说法，按你这种说法，根本所有稻米政策，这保护稻米价的政策根本不应该存在。你要回归市场机制，你应该可以连东洋稻保价一起废除啊！你不也承认了回归市场机制没有办法完全解决问题吗？今天我政策逻辑矛盾啊。退步而言，今天在谈的，你刚告诉我你要保障一群人嘛？哦，为什么？今天如果一个很有钱的田桥领着一块机林地，不能废机、不能耕作的土地，他能不能领钱？在你方的资源能不能领钱？那为什么你的钱要给这种人？我还没回答。是没有，这件事情很难想象。如果在这件事情上，我可以有更好的选择。你讲分家呀？我今天我爸爸很有钱，分给4个兄弟，我的每一块田只有一点点的时候，他能不能领钱？能不能？我确认能不能？可以啊。对，所以你今天给补助的对象不是每一个生活都过不下去。确实嘛。好，没有，你刚刚有很多事。你跟我讲现况下的土地，你到底觉得现况下的10万土地能耕还不能耕？能不能耕种？不一定。有些是完全不能耕种，有些是耕作的其实不符合经济价值。对。这两有些是无法整。那我问你，这两种田种得出稻米吗？种了不是完全不能种的，当然种不出来了。那个另外一种的话，那既然如此，你废除那个收耕给付之后，他根本也不会回去种稻米啊，他哪来？根本代表说什么？你在说？我听懂你在说。对吗？没有。今天你收耕补助对稻米减产的功用就是使它不耕种。那你刚刚跟你解释过，我觉得我要申论解释非常清楚。如果你连补助都不给他的时候，他必须种植稻米，因为你被迫他，你去种不了，他赚不了太多钱，他会赚的比拿补助更少。但是 OK， 那他生活过不下去，他只好被迫去种植稻米。我今天退一步而言，你说这很耕种不了的土地，不用种一起收一起，那些很难耕种的土地，你为什么又要种一起收一起？因为在这个，所以你方到底想保障的什么样的人啊？你说他们很可怜，那个土地不能耕种，那你今天又要求他种一期收一期，对啊，无法耕种的不用种一期，可以2期都领，那很难耕种的。地力贫瘠的，你不能种稻，你说转做杂粮又亏本的那一群人，你却要他种一起，收一起，你要他种什么？那这部分另外一个，他可以去种那个大豆，大豆你又告诉我转做很困难，在转做那一个部分，他也是可以领补助的。而且你这件事情是你要给他，那你干嘛要他转做？你跟他讲，你种稻米又不能种，那你转做又困难，那你又逼他种一起收一起，你制度到底要干嘛？有没有解释过？就像是失业津贴一样，这个逻辑很荒谬啊！就像失业津贴一样，就是我本来就不可能给你到，比如说讲究。OK， 那么你刚刚讲过一件事情啊，你说要维持那个合理性，我们刚确认给钱要有合理性，那合理性到底是保持基本的需求，还是过很好的生活？过很好的生活，对吧？确认这件事情，你为什么是要过很好的生活才符合正义，还是要过基本的需求？没有，这2件事情必须要去做出区分。你的制度会让一群有钱人领到钱，让我解释，就是为什么前面那个可以2期都领，是因为不可抗力因素常是突发的，所以他才需要这2期都领。在双方面是若有抗议事项，请于现在开始的休息时间内，以书面方式由领队向提出我的部授。在听完第一阶段是采申论题的部分，那我们再领2分钟后出现。对啊，如果留下来的话，可以展开往上的运动。请正方姐妹上台作结。
比赛总结到刚刚最后一轮直觉答辩建立了几个共识。第一个，单纯的给钱让你过得很爽，不是种利益，要那个给钱要给的有正当性才是利益。第二个，我们要尽可能的去比到底这笔钱哪一方用的比较有价值，从这两点看准来作为出发，就看对方到底给那笔钱要做什么。正如我方申论的时候所说，政府方给人民钱无外乎这两种两个目的，一个叫做鼓励。今天这件事情是良善的，我不鼓励，我不拿钱给你，你不会做，所以我拿钱鼓励你做。那就在对方没有想象的世界底下，那10万农田都耕不出土地，也都没人要耕，没人要种。那在这样的世界底下，到底不给他钱，到底为什么会使稻米大量的增加？这件事情我方完全无法想象。再者，假设真的我方也愿意承认，在我方世界底下也提出资料，有13%的人会回去种稻米。那这样的人，他去种稻米之后，他会被我们的保价收购到达上限之后，一切回归市场机制，稻米就回归是一个正常的水准。所以在到底为什么稻米会过量这件事情，对方完全没有去论证到这点。在第二件事情是，对方谈的那个正当性源自于有一群人，他们土地没办法耕种，很可怜，一直需要土地补助。那就刚刚咨询答辩跟我确认一件事情，就很有钱的人能不能领到拥有一块不能耕种的土地，能不能领到钱？能。那今天在这样的基础，现在大部分的那个补助都不是给在农民身上，刚刚已经讲过了，60%都给在地主身上的时候，到底你真正那笔钱花那么多钱，你补助到了谁？你补助到了地主，可能一部分补助到了田桥。那为什么你的政策、你的钱的目标要这样给，而不是像我刚讲的，你真的穷这个标的，而不是针对你土地不能跟这个标的来去给？今天就算我方真的要做到最好，那就是我针对那一群真的活不下去的人，我个别的给予你，跟针对你穷，我给你钱嘛。你为什么对方的标的一定要针对田不能种给你钱呢？这件事情完全没道理。所以总结而言，光论述到这个阶段，对方给的那笔钱既没实质的效益，在价值上对方也不知道到底他在保障的是什么样的人。那他保障那一群人，他说他要保障，他就逼他去种一期修一期，然后用的是很荒芜的土地，然后种东西硬要逼他种，然后种的东西是他说种不出来的水稻，跟没办法转型的那些作物。所以整体而言，对方的政策目标是很慌乱的，他从头到尾很多立场矛盾。那回过头来论证我方的利益，对方去拆解我方的利益，主要2个说法，一个是现况下，一个是没有田，一个是没有人。没有田的对方的说法是，现况下的所有土地要转型走，如果他肯转，他早就转，所以证明现况下的田都是不能转。那对方这件事情，我想谈的是，就算我方不能让田更多，我们能不能把那笔钱拿来补助加倍，钱砸得更多？我不是让土地的量更多嘛，我值更精。今天我把原本一个人我要他转型的钱，我只给他4万5，可是我现在多省了一笔钱之后，我更希望这件事情发生。我给他9万，给他10万的时候，他有没有更助于今天台湾的转型？其实是有。对方没有当论证到，只是没有田。那就算没有田，我方针对已有的田，我给他更多的钱的时候，可想而知的是，他在转型的效益会做得更好。这就是我方的利益。对方谈的第二点是我方论证是我方没有人，他谈的说法是有彰化县的某一个地方90%都不是种水稻。但我方也提出了相关的资料，其实在嘉义、云林的那些地方，台南的地方也是有50%几、60%几的人愿意去参加杂粮的转种。这件事情，对方顶多是论证在那个乡会有这样的情形发生。但可以想象的是，在这世界底下，还是的确会有人愿意去从事转型的。所以今天在田的问题，对方的攻击被解决了，人的问题也被解决的时候，我方相信，在我方的制度实施之后，的确能够更有效的去达成这样的利益。那最后再谈谈为什么我们需要这个利益，这件事情是我方的态度。今天假设，因为想象一个世界是 WTO 的引进，让一些可能弱势产业，可能毛巾工业发生了危机的时候，这时候你的态度到底是给那群人一笔钱，叫他在家里好好休息，还是把那笔钱用在去支持他们转向一个正确的道路上？今天台湾这几年的粮食自给率逐渐的下滑，这件事情我方要论证的不是台湾很缺粮，而是台湾的农业在原本的状态下已经面临到一个瓶颈，因此我方因为台湾农业必须要找到自己的优势，找到一个破口，去让它能够真正发扬光大。我方挑选的破口就是精致农业以及休闲农业。我方要把对方原本拿来让他在家里休息的那笔钱拿来去闯出一条路。我方认为这才是正确的，我们应该要选择的价值。因此，我方主张我国应废除农地所，农地收编制这些钱，请本方上台这个。足够能力去转做，它还是回去种水稻，水稻的量会增加，这也确定。然后还有
经济分析之后，他们发现休耕补助就是休耕补助比拟价效果确实是大于保价收购的。在这个地方都没有就是很模糊的告诉我们说，它可以大致上改变保价收购的政策。那它到底实际上可不可以做到比维持休耕植物这件事情还要多，其实不确定。所以这个地方其实是我方具有明确的可以评价比拟价。而且当这笔钱能够达成比拟价目的的时候，它其实就已经不是浪费。再往下谈，刚刚没有今天好像认为，只要这笔钱投入之后，它没有创造任何的产值，这笔钱就没有价值。他们觉得去补助一群就是困难的农民，去补助一群没有办法耕种的农民，这件事情实际上对台湾没有办法创造任何产值，实际上没有办法帮助台湾农业进步的时候，它的评价是浪费。可是这件事情我们不能这样，可是我们并不能这样看这件事情。今天我们在推动政策的时候，我们当然知道土地活化很好，推动台湾农业转型很好，我们去帮大家转做很好。可是我们同样也要看到，是不是每一个人、每一个农民、每一片地在希望下都能立刻做到这件事情。当他不是立刻就能做到的时候，我们就要思考我们要用什么样的政策去帮他们度过这样的时期。针对耕作困难地区，可能长期的土地盐化淹水的时候，他2期都不能够，所以政府2期都补助他，让他可以就是度过这个他完全没有产值的时期，这件事情是合理的。当他如果要从水稻田转做成那个干粮旱作田的时候，水稻的硬盘它里面含水，它是需要一段时间去排水，去调整那个土地的时候，这段期间它同样也不能耕作。这段时间它休耕的时候，你同样要给他钱去帮助他度过这段时间，否则他永远都没有办法达成转做目标。所以我们可以知道，现况下即便想要推动土地活化目标，我们也要知道，有一群人在现况下没有办法立刻达到这个目标的时候，我们仍然要保有这个政策，去让他们可以度过这个时期，去让他们可以度过这件时期。最后我们要谈为什么今天我们这类农民要有特别多的保障，那是因为其实台湾长期社会就是在现状，我们对农民是处于一个压迫的状态。当初我们为了有更好的商业的发展，可以让就是国外的农产品进来台湾，我们开放WTO。可是当国外的农产品直接冲击到台湾农产品的时候，你为了整个社会更大的利益，你去牺牲了那群农民的利益，这件事情你不能没有看到。其实这件事情是你一开始就亏欠这群农民的。如果当初没有看到 WTO， 那这些农民种植的东西是不是可以靠内销？他自己可能就可以让自己过更好的生活，你不用透过休耕去让他停止种稻。所以再往下看，就是还有一件事情是，我们在水利法里面规定，当今有天灾或者有其他人员必须限水的时候，法条上本来是规定农业就是工商业用水跟民生用水是要先限制的，可是实务上运作经过行政专去调理之后，我们都会先限制民生农业用水。为什么？因为希望上我们普遍还是存有的概念，是觉得就是农业其实现在没有办法，就是农业本身没有办法创造多少产值，农业本身没有办法就是像工商业要让社会更进步的时候，这个社会想要让社会变得更好，我们都会首先想要去牺牲农业这件事情。这个事情是我们台湾这个社会长期对农民这些人的亏欠，所以今天即便我们多一项政策去帮他们度过这群他们还没有办法好好工作的时候，这件事情也是合理的。今天我们在推动这个政策的时候，即便我们是往好的方向走，我们也要注意到是不是每一个人都跟得上这个政策。当有一些人跟不上这个政策的时候，我们就必须要透过这样他的制度去拉他一把，让他也可以往跟你一样的目标前进。否则现况下，你就是直接废除休耕政策，你造成的弊害，你没有办法比拟价，造成比较直接的波动。有一群人没有办法转做，却必须复耕，他还是会去种水稻田，或者甚至有一群人，他明明就耕得他土地都淹水，他根本没有办法有任何产值的时候，你还让他没有任何生计的帮助，这件事情是对农民更直接的伤害。都没有拿到评价，对现况下这些农民的伤害，对这些农业的伤害都是合理的吗？难道我们可以为了让台湾未来有可能，然后我们有必要为了台湾的未来，现况下会直接去牺牲这一群没有办法过活的农民吗？我方认为在推动一个政策的时候，并不能那么直接想要一步登天。所以当我们现况下处在这个政策的过渡期的时候，政府需要保留政策的制度弹性。谢谢。下完精彩比赛，接下来听更精彩的颁奖。首先请那个主义右手方的两位在水稻评分刚好给我一下。各位大家好，我是
很重要的比赛，我觉得也是打得蛮不错的一场比赛。那我先交代一下我的判决哈，对我来讲就是比赛题目就是政策比较，所以说双方提出你们政策的现在要选举都讲政策牛肉，你们这套牛肉要真的相当程度在你们能力里头可以证明出它是好的、有效的、相对好的之类的这种标准，或者它相对优先重要的，才有办法拿到那个我主要的那种论点，最后胜负取舍的这个选择。如果没有办法证明到足够好的话，那就是如果对方比你好一些，他就是拿不到。那在这个内容上面呢，我觉得很有意思，就是正方其实有不错的那个架构设计，不过反方呢，因为好像已经准备好有备而来，所以就是在这个比赛的这个攻击的讨论里头，我觉得反方有一点拉着正方走。怎么说呢？因为当正方提出了这些现状赛一些休耕的问题的时候，以及你们觉得说不休耕要做什么事情的愿景，包括比方说促进粮食的多样性生产，或是说精致农业、休闲农业等等等。你们描述的这个愿景、这个政策的这个路程，其实是有一些部分没有讲清楚的，还可以再讲清楚的哦。这是你们碰这个辩题的最后一场，所以我等一下稍微解释一下，当做一个补充留念给你们。反方则是已经准备好了哦，过去这个几年的政府正在转型这些政策，所以你们就拿转型过程当中还没有发生变化的事情，还没发生变化的数量当做一个底线，说这10万公顷还没有脱离休耕补助申请的地呢，一定有种问题，我们不能逼迫他们去放弃这个休耕补助，否则的话会带来农民的个人的一些生活问题。你们是把这10万公顷以及它相关的农民的权益视为是一个要保障的事项，然后接着你还有讨论到其他部分，比方说是这个控制股价的一些问题，这是政府对其实主要都是稻米市场控制的问题。前面那部分很有意思，前面那部分的保障的对象是让农民的生活问题你都用这种方法描述，他万一过不下去怎么办，对不对？所以这里有一个是反方有意思的标准，那正方也为了要跟反方的攻击做回应，也会在这标准上面讨论，所以你会提出一些什么现状下台湾可能有一些制度怎么说，跟什么失业救济金、低收入户补助等等。这里头有一些我觉得你们两方都做不好的地方。我先补充一个概念，因为题目是我设计的，有时候你们如果讲错了，我一听就听出来了。我顶多就是，如果对方指不出来，我顶多算你过关，但是我没办法给说非常高的评价，因为我意识到它是有问题的瑕疵的。比方说，像是现在的农民大部分都不是全职农民，只有罕见的是大农。大农方都有很大的农业选择权，它可能跟一些代耕业者配合。代耕意思就是说那些稻米的代耕业是最为成熟的，插秧、收耕、施肥等等，这你大家都知道。那如果是非全职的这个农地的地主或是耕作者的话，那有意思的他可能在别的地方有上班，所以他如果有一些情形的话，比方说像今年旱灾嘛，对不对？他如果都休耕，两期都休耕的话，那他能不能申请补助呢？他可能政府上面挂了一个在某个公司帮他登记到吧，这还是好的情况哦。如果是那种自己家里头持有的是数分地不到1甲不到1公顷的，他可能在别的地方上班这种情况下面，他如果今年两期都休耕，或者是说去年他收编1期，他怎么申请失业救济金？申请收入补助，然后他别的收入比较高。这只是补充一下现实。那现实的有意思的地方就是说，1年1期在4个月以后不工作，改成种绿肥或者某种生产环境的这个维持，45000元，1个月多少钱啊？1万多元而已啊！你们如果以为这个是农民生活的补助，就太天真了嘛。所以如果你尝试来推论的话，一般来说，除非它面积够大。但面积够大，我相信相对来讲不会是这个题目有讨论的地方，对不对？因为它很有可能落入反方所讲的那些情况嘛，不好出租、不好耕作，或者说有什么产权问题不好整合，或者说有一些生产的这个困难。所以如果是这样的话，如果你们能够更贴近现实的话，就可能会意识到说，这也许是正方论点的瑕疵，或者它也许也可能是反方论点的瑕疵。那这部分是我觉得是你们没有真的很处理的非常清晰的，是蛮可惜的。不过这里头我就是先跟大家交代，很大块很重要的部分，真的10万休耕地，10万休耕地到底是正方能够很好的去为他们寻找未来，还是反方的现状的制度能够很好的保障呢？因为正方确实很正确的意识到说，反方列举这3种，或是说就是细分也许可以分出更多种，这几种情况不见得是全部的情况。不管是耕作困难，或者出租困难，或者转作困难，他们其实每一种性质都不一样，对不对？所以它有可能有重叠，有可能还有一些更主要的情况没有被这3种包含到。那我是确实是觉得说，反方如果可以把这论述清楚，对
对反方觉得更有利。反方如果没有论述清楚，这只是一种定性的类举而已。如果正方能够类举多一点的选项，你反方就受到很大的挑战。那我不交代细致谁做了什么，至少在正方2辩之后，就有跟你讲过。那如果说这10万公顷的休耕的申请者，他们如果不是全部都是这3种情况的话，他们有一些人申请到，比方说是种绿肥的，或者是环境给付的话，至少代表他们在上一个年度，或者说2022年，不管你还是要哪年度，他至少跟做一起嘛。那一期跟做什么也不确定，不一定是种大，也不一定是种杂粮，这也可以讨论。如果你没有针对这个，那正方的这个对我来讲就是说，证明了这些要点，至少它脱离了这个耕作困难的类型有一些显然它至少有具备1期的耕作能力。这个是我觉得是反方的论述里头因为你是举例而已，对方也能够举出这个足够的情况，那就是我们现在就针列为4个例子。那如果比例的大小能分得出来，对于这个论点的正方的得胜或反方的得胜绝对有帮助。可是你们没有分出来到底谁大谁小。那这一方面也是因为你们对现在农地的一些认识不够足够。比方说我再举下例子像是那些畸零地啊、产权共同持有等它的现况下，如果它还能够在休耕给付的这个范围里头有去申请适用的话，通常这样就是说我们委托家族某一个人来管理的土地，他要么他自己做，要么他就是固定交代跟业主来做，然后大家如果拿休耕补助，大家分一分，因为那畸零地的量可能是比方说是10甲、5甲被切成10份、20份之类的，整片是很大可用，只要他没有共识，他就属于在生产范围里头。但出租就麻烦，所以他不太可能出租。所以这个如果你讲到够细，可以讲到这么清楚的话，你就至少可以划定说，确实有一种很难出租的，这个它同时具备某些特性，但它虽然有生产能力，它就是很难出租啊。所以它要维持现状下面的这个收益的话，休耕补助一起种到一起休耕是它最好的选择。所以就是有很难出租的情形啊。不过也因为你们没有办法辨识这个比例，所以说对我来讲，这边是很难决策的。因为如果其实是这个，我其实知道这可以被检查出来，怎么检查呢？根据我所整理大会曾经附出来的一个资料整个连结里面，如果你去查农委会的预算表，那3项的至少2015年度的3项休耕给付里头，你可以找到第3项的那个2期的这个耕作困难。其实它除了是天灾旱灾之外，它有一些是农地被污染不能耕作等等，你们大概有概念。你们把那个项目的那个预算排出来，先排除它。剩下的绿肥跟这个生产困难指数那2预算，你就大概拿来估算一下。比方说，你就是除以比方4万5之类的数量，简单估算一下，可能是相对于多少公顷都参加了前面的2项，你就知道这个量的。如果你知道这个量的话，只要它在前面的2项，它肯定就是有1期耕作能力，对不对？那这样的话，能够辨识出来这个情况，我就大概也许我们就有机会知道那10万公顷里头是正方能够为他有新的选择的情况多，还是反方觉得都没选择的情况比较多。这个是我觉得正反方今天没做到，其实能力上可以做到的地方，我觉得很可惜。那我怎么选择这部分呢？我其实比较偏向正方的。为什么说比较偏向正方呢？因为我对农业市场的认识里头我是不太能够接受说反方讲说到了什么时候，它大概还有10万公顷休耕地，那你怎么知道明年会不会再减少？你知道后年会不会再减少？你们只是描述了这个现状而已，你们理所当然解释它东西是一定做不到。这个政策还在转型当中啊，没有说底线啊，对不对？也许还只是让它脱离休耕的诱因不够多。那比方说像你们举个例子，反方常用的资料是那个彰化的一个水稻部跟这个是刘建国讲的一些相关的说明。那正方举的是别的地方的这个转做的意愿调查。其实那差异应该是你们稍微想一下就知道，一定是别的变因在控制这个事情。其实是转做的补助够不够啊？那个农会有没有去跟农委会申请出什么样的方案嘛？如果彰化都没有提出更大诱因的选项，农民就选择最简单的就是水稻。如果那个别的乡镇选题讲出说，如果你现在转做什么藜麦、大豆、玉米等等等，我们跟你7做，保证收购，而且还规定好之前规定好价格，可能比水稻优越的价格，于是事情就解决了。这个部分是我觉得是因为你们打的程度就是说那我现在有个案例，你也有一个案例，就是德外正方这样讲。我觉得他如果这样讲的话，我就觉得现在是各有情况都不一定不容易明显分出胜负，我就觉得很讨厌因为我知道这些资讯，我觉得一定可以分出来，那只是说你们没有去把它分出来，谁先搞清楚这状况，绝对会赢这个问题。那比方说你就可以讲说，因为政府财政等等的关系，
啊，或者如何是如何，或者说因为这个杂粮市场什么样的打不赢，所以政府如果是赔钱补助杂粮，其实这账面上面看。